当此乱世，你还记得那份初心吗？你曾想鲜衣怒马，驰骋江湖，凭山高水阔，行大唐万里，揽漠北风沙，听江南波涛，遍交四海侠客豪杰，陪我去一个地方，看尽世间恩仇儿女。死的女人，初心。是啊，那个仗剑行侠，快以恩仇的你，剑挑诛藩以一当百的你，江湖夜雨壮志难平的你，你忘了吗？我已经，可我还记得，在这纷争乱世，即使身无彩翼，亦想翱翔天空；即使鱼有浅滩，亦能心怀江海；即便险阻层叠，也会迎难而上；即便毫无方向，也敢绝处求生。剑处有川，那名字那就一定是有你好。小生这厢会所，在此恭候多时。乱世不改，初心仍在，大千江湖，有你，不止世界。